欢迎。哇！哇，拍照了，人，里面拍照。哇！啊。好会摇啊！叶老叶是这个吗？叶老哪里会？Good. Thank you. Good. Tham ta sẽ tham khảo ăn cái này Taste how taste is sweet sweet and 先拿个小的吧，小的我吃好了啊。我今天已经饿了一天了，你不能馋我的啊！你吃大的，吃大的。不行，我要从这个椰子开始，我觉得椰子最好吃。哇！吮指原味榴莲是吧？真的浓浓的一股酒香味，超级好吃，而且我真的就是喜欢吃这种软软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泰国人就喜欢吃那种硬的、脆的、发脆的。生番薯。对，我搞不清楚，没得比，真的没得比。好，XO， 我们吃完以后啊，我们再来试一下黑金王，说这个肉是苦的，它是带口的苦肉。哇！你看这已经皱得像老太婆皮一样了，就是这种好吃。再来一个。这个就是像他们说的什么，你吃进嘴里会有麻，然后把它咽下去的时候，这个麻味会随着你的喉咙一直往下去。哇，你现在好专业啊！我现在吃榴莲不要太专业哦。但是明显这个的核就比它要大一点，对吧？把汤圆赶走，想偷吃我的榴莲。所以我们刚才从老板刘哥那里也了解到，榴莲你就是要从便宜的吃到贵的，对，一个一个吃下去，哇，这个它吃到嘴里真的是有一种苦味，但是苦味会回甘，这种我觉得不太吃得到的，这种真的不太吃得到。然后我们再来试一下这个，这也太好看了，什么都没看到，你什么都没看到。有的说要减肥是不是？糊都没有，糊都没有。这个不是瘪的呀。黑金猫山王，果然名不虚传，黑金猫山王啊！牛对我了，进口对过来。黑金就是它里面是有黑色的纹路了，就年数越长，起码30年、40年的这种，它就开始带黑金了。好吃，好喝。他这个岁数没有白长。他这个岁数没有白长。像我已经全黑了是吧？那个黑金都已经冒出来了，小不小？小不小？你这个是66年的。好，我要来这个了。先漱个嘴是吧？让自己的味道先下去一下。这个是，肯定是我这辈子都没有尝试过的一个口味。老板已经说了，它是属于黑金猫山王里同一筐来的，挑出来的，可能要很多个里面才会有那么一个特别的，也属于黑金猫山王，也是40年的老树，但是这一颗有别于其他的黑金猫山王，我也不知道它区别在哪里。黑金都是有啊，你看到了吧？都已经开始有这种黑的金出现了。黑金出现了，我们来一下啦！黑金 plus 呀。黑金 plus 啊！看他就这么伸手，陈老师在下面已经口水咽得来一塌糊涂了，已经在那个地方。观众朋友们，给你们闻一下。大家闻一下。你还在闻，我已经吃了。糊你脸上。哎，我有点舍不得下口。这个比这个更软。更好吃。
为什么更浓？这个我告诉你们，放到嘴里，在咽下去之前，鼻子里出气，你能感觉到一股冲头的这个香浓味啊！完蛋了，我告诉你们，吃过这个的，你还有别的什么要吃啊？我觉得什么榴莲我都吃不下了。哇，完了以后我只能吃最贵的了。回不去了。回不去回不去了，再也回不去了啊！这个太好吃了。哇，我觉得节目时长还不够，我再给大家品尝一下这个，好不好？没事啦，下面起码还有2块肉啦。太香了！你再看它的核，真的只有这么一一点点、点点啊！榴莲看我刚才的那个核，对吧？这个也已经算好料了，你看看。所以，香刀山王他们也说不要去选太大个的。我们在泰国看到的那个叫金枕头，就是大个。对，让你吃到饱。对，就像马来西亚人说，榴莲难道是让你当饭吃的，让你吃饱了？就是让你好吃的呀！我告诉你。金枕头那个核是不是也特别大来着？对，金枕头的那个核也大，很大。那个榴莲也那么大，比我脑袋还大，一个那么。Durian duri hitam yang juga dikenali sebagai durian oci mempunyai rasa lemak, manis dan berkrim serta meninggalkan sedikit rasa pahit selepas memakannya. Selain itu, ia tidak mengeluarkan bau aroma yang kuat. Isinya berbentuk lebih bulat jika Oh, saya 236, 260. Thank you.